陆军司令员和战区司令员谁大？管辖部队有交叉，难道不会产生冲突吗？大家好，我是启明，本期话题，陆军和战区司令员。从级别上说，战区司令员就相当于军改之前的七大军区司令员，是正大军区级的上将军衔，在军改之后则称为正战区级，也是其所在战区的最高级别军事指挥官。不仅能够指挥驻防部署在其战区内的陆、海、空、火箭军以及联勤保障、信息支援等军兵种，而且是战区联合作战的最高指挥机构。但是其只能指挥其战区所辖范围之内隶属的各军兵种相关部队，并不能进行跨战区指挥，更不能指挥某一军兵种的所有部队。而陆军司令员则恰恰相反，其能够管理指挥整个解放军陆军的所有部队，包括五大战区内的全部13个集团军，以及隶属于陆军管辖的北京卫戍区警卫师、新疆军区合成师以及西藏军区的边防部队。但是陆军司令员却并不能管辖除陆军以外的其他军兵种，这就必然造成陆军司令员和某一战区司令员在对应战区的陆军兵力管理指挥上产生交叉。而陆军司令员的级别又同样为正战区级，并且也是相应的上将军衔，因而完全可以说二者的级别是平级的。那么如果二者在相应陆军部队的管理指挥上产生了分歧，究竟又该听谁的呢？其实在军改之前似乎没有这样的疑问，因为之前根本没有成立陆军的领导机构，也就是俗称的陆军司令部，自然也不存在陆军司令一职，而所有陆军部队一直是归总参直接代为管辖的。之前的总参具有广泛的指挥权，不光能够领导各军兵种，同时也能够指挥之前的各大军区，其实已经相当于某种程度上的解放军总司令部。而且军改以前是相对线性的指挥链路，虽然奉行的是大陆军主义，但大军区也主要只是指挥陆军集团军与海空军一起对总参负责。军改后，陆军与战区的职责分别发生了怎样的变化？战区司令员的权力变大了吗？其实军改之后的实际作战指挥体系，相比于之前从军委到总参再到大军区或海空军，最后才到具体的陆海空作战部队的四级指挥体系，如今直接变成军委、战区、作战部队的三层指挥体系，不仅能够让指挥变得清晰扁平，而且还能够根据战场形势的变化做出快速灵活的反应。同时战区直接指挥相应的各军兵种，对于真正立体合成化作战能力的形成非常重要，这也是军改后战区主战原则的重要体现。那么既然战区负责作战指挥了，各军兵种司令岂不是被架空了？特别是军改后新设立的陆军领导机构和陆军司令一职，难不成是没有权限的光杆司令？当然这样的说法是完全错误的，不过就统一指挥作战行动来说，一般情况下确实没有陆军司令什么事。战区内实施联合作战或非战争的军事行动，即便是调集到相应的陆军集团军部队，也只是对军委负责，接受军委的命令和指挥，将军委的战略意图严格执行下去，以确保自上而下的决策和指示能够得到具体且有效的实施。至于具体的作战方向和战术行动，战区司令则是相应的军事行动主导者，不光要研究制定本战区的作战战略，包括跟谁打仗、在哪里打仗、如何保证能够打赢，或者是如何管控危机，以及局部冲突下如何启动应急机制等，都是战区司令所需要考虑并提前规划报告给军委的。另外除了战区内打仗本身的相关问题，加强联合作战指挥能力建设和联合训练也是战区司令的权利和义务。只有抓好战区内诸军兵种之间的联合训练，并且对联合指挥信息系统和联合作战课题进行研究，才能真正打牢联合作战指挥的基本素质，实现真正的谋打赢能力。这么看陆军司令似乎真的插不上手，但事实却并非如此。在五大战区司令的指挥权面前，陆军司令为何不会成为光杆司令？陆军司令究竟负责什么？其实军改原则除了战区主战外，还有一句军种主建，也就是说各军兵种的建设管理，包括战斗力的建设、培养和训练，全部都由相应的军兵种领导机构和军事主官负责。对于陆军而言，自然就是陆军司令。具体来说，包括陆军军种内的行政党务工作、人事组织工作，以及后勤保障和资源分配等方方面面，同时要负责优化陆军力量结构和相应的部队编程，
使之更加适应现代化战争的需求。相应的，在其领域内的军事技术人才培养、武器装备研发与配发，以及战术理论的创新，都涉及到陆军司令的管辖。同时，在战时更要依靠陆军司令的军种司令身份，对各大战区内的陆军部队进行充分的协调，从而起到支援备战的作用。另外，无论战时还是平时，陆军司令能够相应掌握整个陆军的各项数据信息汇总，并能够直接提供给军委参考，从全局角度把控整个军种的部署。因而在实际运作中，军种与战区之间是一种动态的协作关系。军种为战区提供先进的军事技术和充足的战斗力建设成果，而战区则根据实时的战略态势和具体任务要求，灵活调度和整合各军兵种的力量，从而实现跨军种、跨领域的联合作战效能最大化。所以，战区司令和陆军军种司令之间，没有谁比谁级别更高的问题。这种权责明确又相互配合的方式，让两个体系只专注于各自的任务，既保证了军队在平时能够扎实地做好各项建设工作，也能够保证部队在战时能够迅速转变为高效的作战实体，这对部队战斗力的生成至关重要。不过，即便退一万步讲，军种和战区之间哪怕真有什么矛盾或误解，或者不能很好的协调工作，还有最核心的一条军委管总原则把控，